下使用寶康達快速智能煲。煲蓋開合方法。煲蓋打開方法：手握煲蓋手柄，逆時針旋轉煲蓋至開蓋標示方向，然後向上提起煲蓋。可以將煲蓋放至左右收納位置。煲蓋合上方法：手握煲蓋手柄，將煲蓋對準開蓋標示處，往下蓋在煲體上，然後順時針旋轉煲蓋至合蓋標示處方向，並聽到扣合聲。使用方法：取出內煲，將食物同水放入內煲。食物同水唔可以超過內煲高度4/5。水中易膨脹食物唔可以超過內煲高度嘅3/5。食物同水唔可以少過內煲高度1/5。要烹飪嘅食物處理好後，將內煲放入外煲。放入前先將內煲同發熱盤抹乾淨。外煲內同發熱盤表面唔可以放雜物。放入後，左右輕輕旋轉內煲，保持內煲同發熱盤接觸良好。檢查密封圈係咪放喺內側鋼圈上，用手左右旋轉一下密封圈，令佢均勻放置喺鋼圈上。手握煲蓋手柄，將煲蓋對準開蓋標示處，往下蓋在煲體上，然後順時針旋轉煲蓋至合蓋標示處方向，並聽到扣合聲。喺待機狀態下，煲蓋冇鎖到位，按下菜單，產品會蜂鳴3聲，提示煲蓋冇鎖好，轉回待機狀態。需將煲蓋鎖到位，先會開始當前工作。檢查限壓排氣閥是否正確安裝喺限壓排氣閥座上，並檢查浮子閥是否落下。未加熱工作前，浮子閥係落下狀態。接通電源，進入待機狀態，顯示器顯示0000。可以根據烹飪食物選擇菜單鍵，例如選擇濃湯，按一下濃湯鍵。所選擇菜單工作指示燈亮起，代表開始工作。以下功能：米飯、綿粥、濃湯、豆類、肉類、蹄筋。按菜單鍵後，可以按口感選擇功能調整口感。例如選擇米飯功能後，可以通過按口感選擇鍵，選擇偏軟、偏硬或適中的口感。按鍵後，口感指示燈會指示當前口感類別。如需調整烹飪時間，所有功能都可以在按菜單鍵後，通過按加減鍵設定所需時間。如果你要設定預約時間，先按一下所選菜單鍵，再按預約烹飪鍵，以及加減鍵設定預約時間。可以設定預約時間最長達24小時，預約定時只設定多少時間後先會開始加熱工作。例如而家係12點，你要快速智能煲喺4點鐘啟動，咁樣相隔4小時，你就預約設定4小時。如果唔需要預約定時，可以直接按控制版面上嘅菜單鍵，菜單指示燈長亮，設定後等待6秒即開始工作。顯示器顯示 C+ 滾動圖案，表示開始加熱。加熱一段時間後，煲內壓力達到工作壓力或溫度達到工作溫度時，顯示器會顯示 P+ 滾動圖案或 P+ 時間。浮子閥亦會上升。煮食嘅過程完畢，喺打開煲蓋前，有幾個步驟係你一定要注意嘅。當烹飪工作完成時，屏幕會顯示 Cooled， 表示產品進入風冷解鎖狀態。風冷解鎖完成後會顯示 End， 綠燈開蓋指示燈閃爍。當顯示 End， 綠燈開蓋指示燈亮，
可以按排氣按鈕開蓋取出食物，方法如下：按一下保溫取消鍵取消保溫，然後按住排氣按鈕排氣。確定浮子閥落下後即可開蓋。特別注意事項：風冷系列智能煲建議等待程序完成後先至排氣開蓋。其他智能煲亦建議等待浮子閥完全落下後先至可以排氣開蓋。如果等唔切要即刻開蓋，必須先按保溫取消鍵取消工作，並將濕布蓋在煲蓋上，以小心從排氣閥噴出的蒸氣，再按排氣按鈕排氣，直到確認浮子閥完全沉落後，即可打開煲蓋。主流質食物如粥類、紅豆沙、米糊類，不能提早按排氣鈕排氣，必須等待風冷解鎖程序完成後，先可以排氣開蓋，否則食物會由排氣管噴出。只要煲內仲有壓力，浮子閥未完全落下，請你千祈唔好強行敲打或使用其他方式打開煲蓋，以免造成意外發生。煎炒功能必須開蓋使用。當不鎖上煲蓋時，客戶需自行看管，慎防食物溢出及煲乾水分而造成故障。提起煲蓋時，小心由排氣閥槽位流出的熱水，以免燙傷雙手。當選錯菜單功能，需按保溫取消鍵，先可選擇其他菜單功能。搬動產品時，勿提煲蓋手柄，請端兩側提手位置。內煲唔可以放喺其他熱源上燒煮。內煲碰撞變形後，請勿使用，否則會造成漏氣。禁止將煲體浸喺水中清洗。清洗方法：清洗前先取下電源插頭，用抹布將煲體抹乾淨，將集水盒拆落嚟清洗，用濕巾擦乾淨。將密封圈從煲蓋鋼圈上輕輕拉出，將防倒罩向上取出，並將限壓放氣閥向上取出。用水清洗密封圈、限壓閥、防倒罩，然後用抹布抹乾淨。清洗完，確保所有部件都裝返煲蓋上，再使用。用水清洗煲蓋內側，用海綿或非金屬軟刷清洗內煲，然後用抹布抹乾。如有任何疑問，請於辦公時間內致電服務熱線23650655或 WhatsApp 53154158，我們十分樂意解答你的疑問。